长尾兔什么煮才好吃呢？大家好，我是丽丽，来自越南胡志明市。好久都没吃长尾兔啦，今天呢刚从菜市场买回来一只长尾兔，这只有1斤哦，花掉了我6万越南盾，等于人民币大概18块钱的样子。今天呢我就用这只长尾兔来弄成一道美食，长尾兔炒香茅，分享给大家，希望大家喜欢。长尾兔我们处理干净了就放一边备用，我们去剁一点香茅，那个大蒜和小米辣也一起剁进去，好了放一边备用。起锅放油，等油热了呢，我们就加入刚刚剁好的香茅、小米辣和大蒜，给它爆香一下。闻到香味了呢，我们就加入长尾兔，给它爆炒一下，随便翻炒一下，我们就可以开始调味了。加入一点鱼露，一点点味精，一丢丢白糖，最后再放一点老抽给它调色，给它翻炒一下，让那个长尾兔入味了呢，我们就加入清水，我们一直煮到什么时候它收完汁了，像这样子就可以了。就这样子，我们的长尾兔炒香茅已经完成啦。长尾兔像我家这样子做呢，特别的香，特别的好吃，咸咸辣辣的，很好烧饭，有机会大家可以尝试一下哟。